刘新奎基隆采访报道。好，从昨天傍晚到现在为止，汐止和基隆的雨势其实都是时大时小，但是多处淹水的状况已经发生了。今天甚至让台铁基隆站被迫停驶。基隆最新的状况，戴君田告诉我们。 好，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基隆的雨已经没有刚才那么大，但是这个雨势还是持续的不断呢。而就在刚才这不到1个小时的这个豪大雨里面呢，这个基隆的这个信义2路和这个信5路一带又淹起了这个30公分的这个积水哦。那我们现在听一下当地民众的这个说法。伊若到这个时阵就是安尼淹啦，真可怜啦！你看安尼要安怎样啊？你看，鱼啊走阮兜里来呢，鱼啊走3只。你讲是要笑啊，要哭？好，我们可以听得到这个民众的口气真的是很无奈，实在也不知道该怎么办。而这整条路呢，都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整个就是非常泥泞的这个脏水哦。那许多民众的时候是在凌晨的时候就已经被这淹进家门的大水给惊醒，好不容易清扫到这个凌晨3、4点，躺回去床上，不过睡了几个小时，结果没想到这早上8点多，门口的这个挡水板才刚刚收起来，突然又来这么一阵大雨，就短短不到1个小时呢，水就继续淹到这个小腿肚，连这个车子经过车轮哦，都有一半是泡在这个水里。那不到这个12小时，连续淹了2次水，让民众真的很无奈。不过呢，就是在早上的时候一度传出说，这个台铁因为这淹水的时候造成这个车班的延误。那目前为止呢，是整个车次已经恢复了正常的行驶跟营运。那么以上是在基隆的最新情况，先把镜头还给彭梅。 好，谢谢君田告诉我们，基隆这边台铁站的困境已经解除了，目前车次恢复营运。不过基隆因为连日豪雨，现在安乐区5轮国中大片的土石崩落，基隆的5轮国中因为校园里土石崩落。